我此生的牵挂，分辨是非真假。可是缘分让我遇见他，装聋作哑，一言无言下，朝朝暮暮，只在一刹那。我并肩也无话，与他轻轻孵化，把心事放下，我无法自拔。我借笔留下风华，洗尽烟沙，沧桑变无瑕，也让我放下牵挂，一笔一画描出一个他。我借笔留下繁华，洗尽烟沙，如何说情话？一支烛簪作画，衬他的脸颊。放下，放下！你这怎么了？你大晚上去哪儿了？怎么还流血了？搞成这样，怎么回事？你这脸怎么了？跟你哥，我打的。你为什么打他呀？问你老板。我就是想去提前布置布置，谁知道你哥也跟着去了。什么？这肯定是个密室，不害怕，不害怕，罗小姐。我的妈呀！都啥呀？就这还想吓唬妹？不知道他哥电子学校毕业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你就为了吓秋元，你就弄一个凶宅，就把有钱给害了，是吗？你看，我就说这里边肯定有诈，所以我就带着灯泡和电线去的。我看灯火通明，你弄出什么幺蛾子？你这就属于作弊，你属于缺德。够了！我之所以接受这些试炼，是我真心的希望能够被你接受，被你认可。所以之前再苦再累，我都只怪自己娇气。但是你既然从一开始就不希望收我为徒，你为什么还要？你为什么不直接跟我说呢？你之前也不是没有拒绝过我呀。你们为什么还要用这种手段来吓走我呀？啊？我认输，明天一早我就带我哥离开。对，明天早上就走。秦时月啊，就你今天干了这个事儿，如果师傅在的话，不得罚你跪3天啊！我们这个行业又穷又苦，有几个年轻人愿意干？秋元的天赋你不是没看到，决心一直都在。你用这么下三滥的方式整他啊，太无耻了，丢人！高叔说要考核他的天赋和能力，我是认可的，但是我没想到啊，行了，别说这么多了，我不听。这么多天我都看到了，明天领着你这个傻侄子赶紧给我走。球员你不收是吧？我收。闪开！
说，睡吧。哎呀呀！慢点，抬劲儿，抬劲儿，跳下来。哎，秋月啊，你要想学修复，我可以教你啊，你不用走啊。谢谢老白，你愿意收我为徒，我求之不得。但我知道你是在同情我。我不是在同情你啊，你是有这个天赋啊，要换成大傻子我才不教呢。谢谢你啊，老白。让我还是走吧。拜拜，老白。秋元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这车坏了，动不了了。高硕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不是，我车是真坏了，可能这也是天意吧，就不想让你走。哎，小夏人，你看看，要不把这车往后倒一倒呢？那不行，这再倒的话，这保险杠都划了，这。到不了。哎，我都服你。那要不找老白来帮一下？你等我一下。秋元，对不起啊，之前那都是我的馊主意，老秦他真的不知道。我呢，本来以为你第一关都过不了的，没想到你这么厉害，我就玩大了。但不管怎么说吧，这事儿是我不对，我没想到会伤到人。其实我就是生气，他每天在这山上晃晃悠悠的，也不管玉兴斋的业务，所以我就想替他赶紧把这山上的破事儿都解决了。我是破事儿吗？啊，不是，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是说，是我觉得是破事儿。就前面，他怎么还得推车呀？高硕那个破车，我哪知道怎么回事？是他让你来说这些的吗？啊，不是，他不知道，他那人啊，就是憋死了他也不会道歉的。昨天我还看见他在你房门口待了半宿呢。我说的呢，我昨天晚上半夜看你门口杵个人，我以为是我吓出幻觉了。哎，这怎么了？这车怎么又坏了？啊？车坏了，动不了。哎，动不了。啊，这车推可不行啊！我给你们修一下吧。哎，你们先回去喝茶啊，马上就好。老白，你还会修车呢？我有小摩托呀，要不我那小摩托不早就报废了吗？行了，先回去吧啊。啊？那我就不上去了，元哥，我这腿蹦不动了。要不我陪你上去？你留下来照顾我哥吧，我上去把话说清楚。秦志远，提笔如画，换一他烟花。秦志远，我要走了。秦志远，我现在走不了，你出来帮忙推车。你帮不帮？不帮。为什么？你帮我一下会死吗？我嫌脏。我真多余。你等等。
你怎么了？你干嘛？你不是最怕这个吗？我们扯平了。什么？你想得美，不就是一只破蛾子吗？凭什么扯平？你这种自残式的道歉方法是和谁学的？我没道歉。那你在干嘛？弥补。弥补什么？弥补高硕的错。你可真能狡辩。那你干嘛在我门外站一宿？我没有啊。你有，我哥都看到了。朋友。秦之远。行吧，回去以后好好养腿啊。球员在我这儿你就放心吧。得嘞，老白，我得回去给我丈母娘过生日啊，要不然我肯定在你这多赖几天。行啊，球员面子多大，有他求情啊。你看，就这个人我都能留下，就不差你一个了嘛。哎，他这厚脸皮你得学着点啊。哟，哎，什么情况？你不走啊？我不走啊。真的？那太好了，大仙儿，你可以多陪我几天了。好呀。哎，元哥，那你在这儿好好学本事啊，争取等你回苏城了，直接参加我婚礼。那你好好养腿，快回去好好哄哄你丈母娘，我这你就放心吧。那个之前我闯的祸吧，我自己解决了，但是你答应琳达修的那个破扇面，你可抓紧啊，人家催着呢。那我过几天来取啊。还是那就行了，你不用来。哦。哦，对了，记住啊，自古学艺都靠吐。全军出击！路上慢点啊，拜拜。回去吧啊，拜拜。好嘞，拜拜，慢点啊，拜拜拜拜。实在不好意思啊，何总，我们左总的电话一直都无法接通。琳达，原本我已经要起飞，特意抽出时间来看你们，人见不到无所谓，东西还看不见吗？实在抱歉啊，何总，但是我们左总说了，还没有鉴定结果的文物是不可以给客户看的，这也是我们对客户的品质保证啊。哼，你们的品质就是这么浪费我的时间吗？哎，何总，要不然我们再约一个时间？可以啊，下辈子吧，啊。金山青里，河西有提笔，眉间恰落杏花雨，情知何尽？彩蝶飞，秋千梦回，一世一花两相随。问琴声。
真是个笨蛋。你喝好茶也不叫我。你有没有良心啊？我的好茶都快被你喝光了。说吧，什么事儿？你有没有药油？药油？嗯。怎么了？受伤了？我脚崴了。哪只脚啊？左脚。都走不了路了。不是，你刚才进来的时候没什么事儿啊？你刚看手机呢。脚崴了，左脚。来，我给你看一下啊！不用，来，我给你看一下啊。抹点药油。这只脚是吧？是不是这只脚啊？不是。哎呦，伤得很严重啊！我不用。再来抹点药油就好。有没有药油啊？我这虽然偏僻，但是不是古代。我跟你讲，我们这边不用药油啊，我们这儿有这儿喷雾。你不早点说。哎，怎么样？没见过吧？要不要给你写个使用说明啊？臭小子！谁啊 ？Hello。大仙儿，你又把自己搞伤了，我就知道是你。我帮你吧。好吧。哎呦，疼不疼啊？哎呦，疼！啊！好冰啊！给点啊。要不我还是自己来吧。怎么，我们球员现在还学会害羞呢？谁害羞了？还能不能愉快？行了，你就一条腿，你就别蹬我了。一会儿荒郊野岭的，我上哪儿给你找轮椅去？呸！什么轮椅？我只不过是抻了一下，现在已经好多了。哎，你看我都能站起来了，我还可以蹦的。哎呀，你就别蹦。球员干活了，球员。那个漂白的差不多了啊，去看一下。好，我现在就去。慢点。来，来一个。要不爸爸给你讲一个小美人鱼的故事吧？怎么说话呢？兄弟啊，专利啊，不太方便参观。当然，我都理解。那我先回去忙了，你加油啊！那我可以看吗？你呀，应该继续谈恋爱吧。什么谈恋爱？我那是差点摔倒了，他扶我起来。偶像剧啊。偶像剧啊，偶像剧要有背景音乐啊。哒啦哒啦哒。我们从小就认识了，什么偶像剧？那也应该是天线宝宝。误会了。啊，误会了。那我可以看着了。不可以。可以。我的早知道，我愿意让谁看谁就看。看一下，漂白过后要先去掉杂质，然后呢？我的天哪，好像不太对啊！怎么了？那对的应该是什么样子的？来，你拿着。这才是正确的。那这区别好大呀！区别大。这两个，一个是红色的，一个是蓝色的，腐烂的程度都不一样。什么意思？一个是红色的，一个是蓝色的，在哪呢？我也不知道怎么跟你解释，你就当我是有透视眼吧。你是说你能通过颜色
辨别出区别。就算是吧。红色的、蓝色的，神仙啊！这2个选一个，有病啊！都烂了，我才不选。必须选一个的。这个吧，好歹只烂了一半。师兄，你吃。不是，我吃啊。哎，吃吧。有意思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来看看我的折扇呀。哦，折扇啊。哦，我们去玉兴斋聊吧。你等着，我去拿个外套啊。哎呀，怎么了？那我去给你拿双拖鞋吧。哎，你难道要我坐在这儿换吗？那我们进去吧。慢点，慢点啊！你可千万不要跟秦志远说我让你进来了啊！那你们家秦志远究竟什么时候回来啊？我的折扇有在修吗？当然在修，而且还是特意闭关上山去修你那折扇了。放心吧，很快就回来了啊！啊，你先坐着，我去给你拿拖鞋去啊。我看你这茶具挺不错的呀。哦，这个呀，这个是我找大师专门定制的。回头你要是喜欢的话，我给你发链接。不送我？啊，送，我送。啊，对了，这是我给秦志远买的拖鞋，快递袋都还没拆呢。送我回家吧。啊？不是去玉兴斋吗？谁要穿成这样去古董店啊？我要回家。哦，好。你别紧张，放轻松啊。哇，这看起来好高级啊！哎，我这是不是看起来有点小？弄还弄。我跟你说，待会儿见到我妈你就夸她，阿姨你皮肤真好，你长得真年轻，知道了吗？放心，这真年轻。走了。阿姨，你皮肤真好，皮肤真好。哎，我跟你说的你记住了没？哎，放心，哄阿姨开心是我的自带技能。哎，快进去，我手都快断了。切，你怎么这么可爱？走了。妈，哎呀，我们喜喜来了，喜喜来了。哎，阿姨生日快乐！喜喜到了。哎，萌萌，你怎么来了？妈，有钱是特意来给你过生日的。这位是啊，这是我们喜喜同事。小罗，谢谢你啊，还帮喜喜拿东西。那没事，你就先回去吧。妈，你怎么？我今天过生日，你要是不想让我包血管，就别走。哎，不客气，阿姨，应该的。再见。谢谢啊，小罗。
这些可是在国外都吃不到的呀。有钱，对不起，我会给你个交代的。还有那个油焖茭白也不错。对对对，给大家哎，来尝尝看。来，谢谢阿姨。先好好吃饭，吃完饭联系。大家别客气啊。好。之前错就错在用碱水漂白，所以颜色不对。哎呀，真是喜闻乐见。有人不是自称大师吗？还不是你一直催。走啊，吃饭去。大仙儿，我帮你啊。来，吃饭了。哎，你把这个东西给我搬进去啊。凭什么我搬？哎，咱俩现在是谁求谁啊？这个好吃啊！哎，大仙儿，你做饭居然这么好吃！那当然，我在国外的时候呀，想吃什么都得自己琢磨。哎，对了，我看山上的笋正嫩，我特意做的这个菜春笋腌笃鲜，谢谢。来，我来。来吃个肉。我吃素，谢了。那你吃个笋。不吃，谢谢。为什么？残忍。吃笋为什么残忍？笋都被你们吃了，大熊猫吃什么？喜喜啊，人家王鹏可是英国剑桥大学的高材生，这刚一回国呀，就自己创业了。是啊，年少有为啊！哎，王鹏，尝尝这道松鼠桂鱼，这可是这家店的招牌菜，又香又脆，尝尝看。谢谢叔叔。怎么样？在英国真的吃不到这么正宗的苏帮菜呢。那你就多吃一点儿。西西啊，别总是玩手机了，快收好，好好吃饭。来，咱们喝一杯吧。哥哥买朵花吧。我就一个人，我买花干嘛呀？哥哥买一朵嘛，我想回家。行吧。 20块。对不起啊，小妹妹，这玫瑰花太贵了，哥哥买不起。罗茜，你原来就是个笑话。
秋妍，你能不能消停点儿？啊！天哪！网络的世界真精彩，奇葩队开播了。叫人来去救山。喂，你可算有消息了。我这不是在山里没有信号吗？怎么样，还顺利吗？何总等了你超级久，都联系不上你。他现在已经出国了，鉴定结果也还没出来，等他回来再说呗。哪有那么简单？何总认识左伯伯的，他好像已经告诉左伯伯了。那 uncle 怎么说啊？问题就是他什么都没说。行，我知道了，等我回来再说吧。哎，大仙人，你要走吗？是啊，我研究所里出了点事情，我必须马上回去一趟。对了，这些东西呢，是我给你准备的，到时候呢，我会安排其他人过来给你多送一些生活用品和零食，免得你过得太苦。你放心，我没事儿，我就是有点想家。你替我看了那么久家，这次我替你看家。我帮你。秋妍，你先听我说，秦志远这个人呢是有一些本领的，但你得确保他是真的想要教你，你的付出才有意义，明白吗？还有啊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千万不要委屈自己，你还有我呢，谁也不怕。好。要走了吗？这个点儿是不是快堵车了？山里也会堵车吗？哎呀，这个点儿到市区不就堵了吗？也对。那大仙儿，你快点吧，你不用担心我，我们随时电话联系。电话联系。秦先生，我就把小袁拜托给你了，还请你替我多多照顾他。秋妍，干活。好。那你慢点开车，注意安全。去吧，拜拜。小钱，对不起啊，我已经跟我妈很严肃的说过了，以后这种情况绝对不可能再出现了。没事儿，我理解阿姨，我觉得阿姨做的没错，谁不想让自己女儿嫁得好一点呢？你就是最好的。我不好，我叫罗有钱，可是我没钱。我知道你没钱，但是我就喜欢你，只喜欢你。谢谢。如果我们以后有个女儿的话，你想让她嫁给一个什么样的人？那肯定是她自己喜欢的人啊。她这辈子可能喜欢的人有很多，她不可能每个人都嫁吧。如果我有一个女儿，她能像你这么可爱、这么单纯，我会希望她嫁给一个真正有能力的人。她可以有足够的能量去保护我的女儿，能让她有更好的生活，让她不用那么懂事儿，更不用这样小心翼翼地哄她丈夫开心。所以，我要是有个女儿的话，我希望她能找一个有钱人，越有钱越好。反正肯定不是像我这样一事无成的人。我这样的人可能不配谈恋爱。有钱，
你别这么说。所以我觉得我应该感谢阿姨。真的，我应该谢谢她。我罗有钱这辈子没为什么事儿拼过命，这次我想拼一把。我罗有钱又不是弱智，我就不信我会比别人差，是吧？西西，我以后一定会更加努力，我要让你过上富婆的生活。富二代有什么了不起啊？咱俩做富一代。首先第一步，先要把纸浆搅匀。纸浆呢，在行业内可以叫料，不要太大幅度。看一下匀了吗？嗯。好。这个是做纸的模具，把它拿起来，四指向下。用大拇指抵住竹竿，抵住，固定好。这只手是负责用力的，这只手负责方向。呈30度，插入水中约10厘米。嗯。准备好了吗？不要太深，大约10厘米。好。下。你放松一点。哦。这不歪了吗？再来一次。先弄匀了。一个地方太斜了，你看这样只是斜的。哦。再来一次。放松。手抵住，不是这样的。再下，放松放松。放回去。就说不行吗？浪费时间，浪费材料。其实还行。一次不行就2次，对吧？你第1次就能成功啊？我已经明白了，再多做几次肯定没问题。再来一次。哎，能按我的节奏来吗？你的节奏。就像跳舞一样，要数节拍。1、2、3、4。哎，这个方法好啊，我觉得靠谱。来试一下。你得跟我一块喊啊，2个人一起合作才有效。随你。好，准备好了，4指托住，大拇指抵住。好，30度斜角，先捞匀。1、2、3、4，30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你看是不是好多了？别得意，再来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。你看这个色泽啊，和你的肤色很搭呀，是吧？哎，对。耶，大罗，罗总，来，坐，来的正好。你好。就给你介绍一下啊，罗总，版画世家，据说人家祖上以前是在宫里上班的。是吗？去，你才宫里上班呢。哎，我可受不起啊！来，这是他的证书，你收好啊。说到这蜜蜡，我做一个友情提醒啊，带上它千万别喷香水。另外呢，这蜜蜡是有机化石，
你也别带着他吃火锅啊、吃烧烤啊，容易染上油污。5万吗？5万，友情价。好，我扫你。扫我啊。这2天辛苦你了，琳达。所以你上山拜访了白风，还遇到了秦志远。对啊。那太好了，左总非常欣赏秦志远，如果有机会，一定要把他网罗入我们研究所。你之前不是放了何总鸽子吗？如果网罗到了他，还能有个交代。古研究所不是我在负责吗？为什么要对别人有交代呢？再说了，秦志远这个人，我不是很喜欢。你不喜欢就不喜欢，但是人家技术一流，你看这折扇，是不是修得无懈可击？要不我去邀请他试试？我邀请过了，人家不来。其实他的小院我已经去过了，收集了一些资料，虽然没有发现仕女图，但这些也许对你有用。你这照片哪来的？你偷拍的？看看嘛，对你有用。我刚才看过了，以后不许搞这种小动作了。啊，对了，我得去建州一趟，那边有几个文物修复的专家，我想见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把人家邀请到咱们研究所里来。那何总，等他回国了，我们再约。何总，等我看完开销再说吧。走了啊。一颗筑梦的心，在梦里一次渴望握紧握紧靠近你，一颗当我的心复刻了回忆，我一直踏着梦前行。看着那离开的回忆，刻画的西游，你那没说的话我等你开口，看画里藏着的你，时光在延续，爱在这里 with you。那颗筑梦的心，回梦里，那次渴望过就慢慢靠近你，那颗守护的心，复刻了回忆，我为你踏着梦前行。看着那离开的回忆，刻画的西游，你那没说的话我等你开口，看画里藏着的